历届的高三学生啊，绝大部分是03年出生的，都号称是生于非典，考于新冠。作为一名教师，更想守护好自己的学生。我叫古强，我是山东师范大学附属中学的一名高三班主任。今年是我工作第16年。在疫情防控期间，班主任是6:40到校，学生呢是分批次进行合理的分流，陆续的进校到教室上自习。学校都是实行封闭式管理，就是一来就是一天，没有紧急的特殊情况不允许离校。如果有没有到的，会等上几分钟看家长是不是请假，或者有什么其他事情。如果没有问题都到位的，给他们测早晨的2次检测体温，因为在门口已经检测一次了，在教室再进行2次的体温检测。就是4月15号之前，学生在家自主学习，看他是不是在济南。都回到济南之后，看看他在家是不是一切都正常。啊，尤其是体温这一块，每天我们都会汇总，然后上报。从4月15号开学以后，我们有2个表格需要汇总提交，一个是呈报到山东师范大学，这个表格主要是看有多少学生来到校学习了，没有来的是什么原因，有没有发烧的，还有一个需要提交到咱们山东省教育厅的一个信息，也是看一看学生是不是返校了，没有申请返校是什么原因，在上午9:30之前完成。每天都需要做这个工作。在5月16号之前啊，咱们是学校里统一给学生食堂制作的盒饭，把盒饭领回到班里，然后大家在班级用餐，这样是为了减少人员的聚集。5月15号，山东省将防控疫情降为3级，学校里边就实行堂食，来食堂吃饭。但是因为班级比较多，咱一共有14个班级，所以分成2批，也是为了防止学生密度过大。中间的同学把走道稍微让一下，班主任老师都要跟着班级的同学一块儿在食堂用餐，稍微的指导一下这个用餐的秩序。学校会进行1天2次的消毒，那么中午呢，主要是对整个学生活动区域，像走廊啊、楼道啊，进行全方位的消毒。那么第二次消毒是在学生下了晚自习以后，会对整个的教室、整个的教学楼，啊，各个角落进行全方位的消毒。我们测一下温度哈。36.8啊，36.7。每天需要给学生测3次体温，啊，有一次晨检，有一次午检，还有一次晚检。午检一般是在学生午休之前，或者是下午上第一节课之前。我们高三是4月15号开始返校上课，为了防止这个人员聚集，所以只能实行小班化教学，把每一个教学班都拆成2个班。工作量从2个班变成4个班，简单的说是工作量加倍，但实质上从备课和学习中身体的反应，实际上比加倍还要累。5月15号，山东省教育厅发布通知，可以进行合班教学，所以从5月16号开始，我们学校的高三年级的学生又进行了合班，又回归到了之前教学班的正常秩序。
晚上还有三节晚自习，到9:20的时候也是分两批错时放学，9:20一批，9:30一批。作为一名教师，更想守护好自己的学生，完成高中的学业，以优异的成绩迈入理想的大学。